典狱长不也克死你？有本事你解我典狱长啊！这个局很好玩，但这个局对面上限会很高。现在法术法又出来了，你们知道吗？对，就是靠8费那个盒子，然后再打股神，就这种。What is this？ 他是靠8费那个，然后靠10费那个是股神吗？还是什么的？就是8费先来一波，前期的法术投资，然后有那个带那个大树的，然后再靠10费那个重新重复一下那一波的，蛮厉害的，我见过。对，那个星空球，对，星空球。我觉得这个可以吃法反，我现在牌够。这2张可吃不了法反，这个我就留着，你再挂我再开，来个星剑发射，我把这个1费拿回来。啥意思？对面是进攻型法术法，哎，他这个带牌跟普通的不太一样哎，兄弟，可以考虑先开一张，很好，用不掉。但是对面打脸这个牌就很有用，这个直播间从来没有说过大敌任何一句坏话，但是你住的有点慢。哎，那这个局奇利亚斯没啥用，对面没啥怪啊，对面有怪的，对面那个什么招那个什么3费怪，再出一个什么之类的。我觉得得把这2个洗进去，如果这2个洗进去，我开星剑叠个甲也许还行。真的有实力，奇利亚斯。你打死我吧！我有3点斩杀，开心剑的话，不好意思啊。有不打了，开始接场。来个8费回甲，史上最弱星剑。他都这么强血了，我不开星剑？好，开玩笑。爆炸。一般。原来过去的10费里面还有这坨屎，不好意思啊。不，这有啥好打的？你明牌是个爆炸，活跃法只有爆炸吧？如果我没记错的话。珍惜每一个叠甲的机会，有点弱。
你出怪就对了嘛，你早说你能出怪嘛，害我奇利亚斯废在手里。不，我喜欢土富。他不让我打，不是我不打，这咋这么慢？我来了，我2个魔免呢。啊，没事儿，啊，没事儿，好多怪，小事儿，大事儿，还好。这个人只会打脸，我真是惊呆了。那我这里面没东西了吧？很好。为啥我不敢出？打出霸气。他还没有那个大树就开了。打自己，不，他竟然会打我的，爆死你！你把这个捡了再给他爆了吧。他不会把这个爆了吧？搞笑的吧，对面。这个怎么整啊？他当年挂的是一个法反啊，哥们儿。来了。OK。还有2个，我真是，啊，这股神这辈子出不去了，我感觉。啊，没事，他又叠甲了。好，我妹妹。那么我如何能把这2个触发了？很急。哎呦，这局活得这么好，踏实。我为了你们的节目效果，你看看我的脸，你再看一遍，你确定？你看看，这些鹏鹏自闪射技，哎呀，我这，哎也没事儿，我现在牌不多，给我抽到就好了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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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他差1个残骸，好。还有2个怎么办呢？这波是有点强了，哥们儿。谢谢。等的就是你。不够费。全给他吃了，来个大的。OK， 不是你让我看完可以。啊！天哪，还得德鲁伊。你说你10费10费10费起手，你跟我讲你优势，来你优势啊。所以说嘛，这游戏真的完美，做的完美，我跟你讲。这是那个黑棋死，这是那个不带鸡蛋那个黑棋死吗？哦，对面有脏鼠的。
我的理解大概是为了打内战，打那个 buff 死。又来了，你看，这种功能牌通常你带一张，它真的上镜率巨高。我喜欢土品味花香。好像据说是要新出一个职业，好像就挺能打的什么的，我也不知道吧。弹幕跟我讲的应该是叫战士吧。已经好久没有出新职业了吧？这个厉害啊，全洗进去了。我知道你有脏手，你觉得我会拿鸡蛋啊？又被他脏了这个啊，没事儿，打他不需要。对面的打牌总是出乎意料。那你一共2个线，这样不就没了吗？而且 DK 为什么会需要这样一波解场牌呢？就是一个 DK 连自己解场都不自信了吗？不敢说话，就知道对面有第2个脏手。这把坟场有点好。我们会在群星之前好好给的可以的，这些质量，不着急扔。这个牌的费用高了以后很厉害的，但是我不会第一下、第2下就停了吧？因为我很慌。这个牌全看人的，我跟你讲，就是你说这个对吧？这个我就有点慌了，现在兄弟们怎么办？不，人家不是可以拿满1地手牌的吗？我看人家这个牌是1地都补满的呀。过牌可以，对，我用掉1张下回合可以考虑变了。唯一一个质量是补水，
就3张牌里，对我找一个补水还是找得到的，但很好了已经。3费1-5吧，我打了几张？不，最后一张是这个8费的过牌，我2张是找的，这是第1张，这是我自己，最后一张是8费的过牌，2个对吧？那最后一张是8费的过牌。凑合，我组件拿不了，牌太多了，我不知道是不是那个，还是那会儿都打错了，但没有，那会我也没有变头呀。不是那头，鸡蛋，说错了，鸡蛋。我觉得我出2个团本，它还是有办法可以解的，这个是挺好的解场牌。我没有解场牌，就是我的解场牌就是里面那个奇利亚斯，没必要啊，这个也是一个嘲讽，我就站点怪可以了。对面融合怪无限解场，那我倒也看对面的解场厉害还是我的怪厉害。就搞了半天解了1个。差不多了，对面怎么都会解了。这个怪已经够多了，出一点对面不好解的怪。你为啥不先看一看这个亡灵？万一那个牌能用呢？我看都急死了。手怒，这2个0-2现在没有任何作用，只是格子减2。打到这个时候，1回合2血根本就是搞笑的。融合怪，不是，他可以就这个贴这个，然后打一个这个，就是他永远你出啥他都给你解了，那你解了嘛？就是这个局说明什么？说明我必须要有王与怪。问题是你这解了，你那拖着呗。
而生。我是你最好的玩具。他刚刚是黑骑士换过，所以这张牌是个黑棋。等他下一波解完，给他偷过来，对面就再见了。但是他有张黑棋，他会永远换，对吗？所以我其实应该要找2张，那我就等着，我找2张。对，我如果找2张，先把第1张换了，第2个他就没有办法换了，对不对？我觉得是这样的，腾掉一点牌，让对面先解，下回合可以考虑，第1过牌，第2就是开这个加这个，这个里面有星剑，星剑里面有3费的，这个里面可以再拿3张。对，就是你随便你过牌，就是找第2个女神舞，然后女武神，然后你不过牌。那我不找了，我这还找个毛线，我这他又找了一个。哇，他是来恶心我的，那这把我们要平了耶。哈卡，谢谢。哈卡2号，谢谢。等着弟弟，典狱长不也克死你？有本事一解我典狱长啊！我这2抓克死他了，我的天啊！你别扣自己血扣这么狠。啊，你不打融合怪了吗？兄弟，让我爽一下。